若是地素媛，你就是假的啊！你坤文翁，你不就是小三？站你的头啦！你好意思讲？你家己算看卖，连朝元圣宰来，你对过几个查甫人啊？杜光亮、林国庆，哈，你有口有够大的呢！什么款的查甫人拢要挃的？我从来冇想过，我甲你有一天会走到这款地步。咱两个当当年明明都是遐尼啊相爱，你讲过，你一世人敢爱我一个人尔。我嘛就抓过会疼惜你，一直到咱两个头毛吹笑白啊。那呢，我当你的面头前就当抓，我得说完。卡斯若是对你变心，我就死。你敢真正这样恨我？我当然怨恨你啊！你拆散我跟我的后生，你改变我的人生，你……你弄啥啦？我不会利用你，我是真心来对待你。刚刚你拢体会袂到。你这条命是我的，任何人都不准收起。好，我这条命是你的，等你要收起那一天，我才还给你。那是你啊！哪里啊？你袂记张翰的代志哦？张翰没代志。啊！我想起来啊！彩虹，我唔是无辜的。我本来就足介意你的，你愿意接受我，你都唔知我有偌欢喜。张翰的代志，你唔免感觉自责，咱拢是大人啊，会发生这种代志嘛是足自然的啊。我袂感觉吃亏啊。唔是啦，我袂当安尼讲啊。你别烦恼啦，我袂因为张翰的代志，就硬甲你摆伫个身躯边。我知影。阁需要一挂时间去处理甲梓潼的问题，我会耐心等你。对我来讲，你就是这个世界上上海珍贵、上界有价值的宝贝，我就是这么介意你。我干那会予人早来不行，我干那会甲代志愈不愈歹。梓潼。我会当让你幸福，我嘛会当让你快乐。若是你真正把这事母害去的，我会来负责收煞。就算让你真正把我人生毁掉，我嘛无第二句话，因为无你的人生，一定是毁灭。Thank you.
我做唔对啊。我。真吗？幸福来得太突然，就算伊把我当作是吴静月，也不要紧。你哪里？啊！我哪里？三妹，你足热情的，唔只会当困到遮尼落眠。你应该无甲三妹的代志放袂记啦吼。我可怜，我可怜，这一定是你做梦吧？那是做梦，我就是你的梦中情人哎，三妹。我看你这么艰苦，我看了就不甘的，所以你给我点起。我一直到现在才有这种踏实的感觉，你真的是我的女朋友啊。吴信贤，你是不是之前去让人放杀，放杀到做凄惨的，所以你现在好像做不安全感吼？不管怎，我拢是你的人啊，我不准你放杀我。好啦好啦，就放杀你啦，免惊啦哈。